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。今天发财了啊！今天来收3个那个风管机啊，全是 1.5P 的，还有一个是那个3匹的美的，全是美的啊，变频王。然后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房客与房东有债务纠纷啊，这个门面房，所以我们这一期的把这个空调就是全部拉走，先不给钱，然后要等那个。反正具体等通知，价格是非常的廉价啊！机器才2年，非常的新，给你们看看。空调就这啊，因为他们有那个债务纠纷啊，所以说那个我们那个啊，这次捡了个便宜，给你们看看啊。看，这空调是21年9月份的啊，全是21年9月份，看到没？啊，这个变频王啊，虽然它是单排的。但是对于我们来讲非常有好处啊！这还有一个，看这个也是21年8月份的，这3匹的柜机，32制冷机的啊，723匹，尾机55公斤。刚才我把制冷机全部都收好了，然后管子卡掉了。为什么我说这一期视频赚大了呢？因为他和房东有纠纷，所以导致了这个空调就是一个给卖，一个不允许卖。然后最终呢还是妥协了，然后我们来收呢，价格非常的廉价啊。这个因为它是 1.5P， 然后又是那个3级能效的，所以说呢我们价格就出到500以内了啊。然后那个3匹的800以内啊，800以内。为什么呢？其实我们就是说白了，因为风管机对于我们来讲不是很好销售，但是我们有同事做这个。我们就抱着这个，你爱卖不卖，你要卖呢我就去拆，你要不卖呢就拉倒。结果随便报了个价，他居然同意了啊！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，一共加起来才1500块钱。可能说出去你们不相信啊，但是这是真实存在的。这有的时候做生意就是这样，我觉得大家要相互体谅，那不能因为你比如说你签的合同是5年，那我这2年这个年赔钱干不下去了，我想这个不做了。那你这房东你也不可能以那个合同要挟人家，这个你这个合同还没到期呢，你这不能走啊，什么这个那个的，反正一些，我觉得大家都不容易。这个年头啊，做生意确实这2年不是很那个什么很理想啊。我觉得大家相互之间稍微体谅一点比较好。1500块钱，你们觉得值不值？我觉得是相当值啊，因为我们转手就卖掉了，就我们马上拆掉，然后我们那个同行就过来拉啊。有的时候就是这样，你不想要的机器，你随口报个价，结果就是你的，你说这巧不巧呢？你这里边东西已经搬空了啊！这机器非常新哦，就是有点。这小包间里边都是那个风管机，这要破坏顶啊！拆好了2个了，还有里边最后一个，然后这个大的最后下，大的有点重，那有点重的最后下，要不然这家伙你一开始把劲儿用完了，到后面就没劲儿了啊！你看3级能效的，2021年9月份。这空调这2年都没咋用嘛，里边还干干净净呢。这晚上要小加个餐呢，一人发个鸡腿啥的呢？搞个飞天喝一下子。飞天。你这赚了1瓶飞天，你不整一下子？哎呀，赚了个鸡腿差不多。哎，这空调成色真好。喂，胡师傅，你这个空调这整走了就算了，你这支架你这要下走啊？你这。至少深度嘛。不过这支架挺新的啊，也没生锈，跟新的没啥区别。80、160、320啊，使劲拽，这铜管这4根呢，4根铜管，你这抽下来最起码不说多了啊，1顿饭钱肯定是有。抽了半天抽不动，哎呀，还是小哥这个爬到这上面来咔吧，一节一节咔，要不然抽不动。抽。使劲，随便拽，随便拽。胡师傅加油啊！
对。这4根管子一起大概有40-50米吧。是啊，有。好，努力啊，奋斗，回去砸一锤80。今天收获满满啊！然后这个还是那句话啊，无心插柳柳成荫，没办法，这个人走运啊，什么时候都走运，所以每天要微笑啊。胡师傅回家有的忙了，这管子都够你砸半天的。空调洗弄啊，这要清洗一下啊，新还是买新的，才1-2年呢。然后这一期的视频呢，我们也就分享到这里啊。有的时候我觉得人就是运气啊，这个事情呢是真实存在的，我们也没必要说这说那的。但有的时候确实运气来了你挡不住，你这就是赶巧，就这么巧，哎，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。下一期再见。